一艘名为浩凡6号的北韩神秘货船在全球爆红。这艘货船今年10月10号被联合国以违反制裁北韩为由，下令禁止停靠全球任何港口，但货船的讯号竟神秘的在10月11号停止。今天最新专题报道追踪浩凡6号的去向，一张停靠点的图竟显示神秘船似乎来过台湾。 报道称，这张图片是浩凡6号在2014年1月1号到2017年11月14号发射器显示的位置，其中停靠点竟出现台北、台中和高雄港。不过，台湾港务局澄清，浩凡6号确实曾在2014年1月和10月以及2016年来过台中港，2015和2014也来过台北和高雄，但这些时间点联合国都还没发布禁航令，因此没有问题。木造船には朝鮮人民軍 第854部隊とハングルと数字で書かれたプレートが取り付けられていたことが警察への取材で分かりました。而近来频频现身日本的北韩幽灵船，部分船只竟被踢爆隶属北韩人民军，一度被质疑可能执行间谍任务。不过事后了解，北韩军方为了赚取外汇，也会从事海上捕鱼，因此暂时排除间谍的可能。而今年6月遭北韩囚禁的美国男大生死亡案，家属传出想展开报复。外媒报道，死亡学生家属曾找来说客对美国政府施压，制裁北韩。而美国之后也将北韩列入恐怖主义资助国，这之间是否有所关联，留下想象空间。郭忠兴综合报道。